没想到中央空调最容易翻车的地方竟然是它的颜值，很多人精心搭配的客厅一下子就被它给毁了。其实想要做好看真的很简单，只是装之前呢一定要留意这几个细节。首先就是这个出风口，边框不要选传统的网格型的，网格太密不好看，要用这种细条窄边的出风口更加极简。颜色上呢就选白的，千万别买黑白条纹或者黑色条纹的，跟天花板不能融为一体就很突兀。还有就是中央空调真正的出风口只有中间那一块地方，其他都是用欧松板封闭的假风口，所以你预留好出风口以后，一定要告诉油漆工，让他把两边假风口的欧松板都刷成黑色，包括风口的固定竖条也要换成黑色的，这样一眼望去才不会有违和感。对了，很多人都会让你空调出风口做加长的，说这样更好看。实际上呢，出风口的长度最好不要超过3米，太长的话呢，商家考虑到运输成本都会折断发快递，到时候装上去中间隐约能看到有一条接缝，而且哪怕的给你整根发货了，除了定制要额外加钱，电梯也不一定能进得去。除了颜值，选的时候我再啰嗦一句，出风口材质呢最好选 ABS 的，不像铝合金的容易结水路，还不像 PVC 的吹热风容易变形，材质性能更稳定。记得关注哟。